本节目由高活营养好奶源、地球宝宝超爱喝的美素佳儿冠名播出。本节目由爆梗有实力、深睡来助力的喜临门赞助播出。专注流感18年，累计守护亿万家庭。本节目由东阳光药特约播出。本节目由超丝滑的德芙赞助播出。本节目由高能守护孝字有光的高露洁赞助播出。上次我就输了，这说相声别我又给人整输了。哎呦，毛老师，老师好，老师好，终于见着一个体重让我没什么压力的人在一块儿。快快坐，我显瘦了。天啊，你看我们单位又来人了，今天一定会赢的。好，不一定。哎，干嘛那么气馁呢？上次你也2回都输了啊，今天一定会赢的。让他们赢吧，咱不能总这样，咱们得让一让。确实，对，我们今天不为了输赢，我们为了快乐，对不对？我们老友相聚，故事好不好笑重要吗？定个惩罚吧，哥。啊，你们输了的话，就我们几个合张影，你们每个人发微博说这几个人太牛。你们想要什么惩罚？想干什么干什么，只要你说得出来。哎呦，那个完了，那就来一个跟蛇有关系的绕口令。伤敌1000，自损8000。放过咱们吧，哥哥。走吧。上班，加油呗！下面让我们热烈欢迎火星情报局副局长登场。在地球开会是最烦的，在火星开会是最爽的，因为我们是火星情报局。感谢。我向左，戴眼镜了，人都不知道你干嘛了。来吧。感谢地球友好单位优酷的大力支持啊！本节目由高活营养好奶源、地球宝宝超爱喝的美素佳儿冠名播出。本节目由爆梗有实力、深睡能量满格的喜临门联合赞助播出。专注流感18年，累计守护亿万家庭。本节目由东阳光药特约播出。上一集我们德云社大获全胜之后，这回又要来挑战了。我是德云厂牌的烧饼孟可堂、杨翔、毛豆，说的不好，请原谅。好烂！毛豆在干嘛？这样一弄，整个肚子嘟一下出来了。我们脱口秀从来不整这些东西的。等一下，毛豆是什么时候加入的？我是毛豆，今年也是受到了严鹤翔老师的启发。他今年在另一档的脱口秀节目比赛比得非常好，我想我也是加入德云社，看能不能有绽发新的光彩。谢谢大家，谢谢大家，我是毛豆。你们在一块儿非常合适，有脱口秀跟相声嘛，脱相组合是不是啊？脱相类脱相声都有。来，你们聊吧，来。我发现相声演员站在这个舞台上真的是吃不开，因为我们很怕被打断。但是呢，没有关系，没有关系。然后呢？我总结了一宿啊，我发现我们的相声演员不应该呀。所以说我总结了一宿，作为相声演员来说呢，刀枪剑戟斧钺钩叉那是昨天说的。今天再说一遍啊，我们相声演员4门基本功课，说学逗唱样样不落，所以今天来应战，再跟你们战一回。好，有请向佐登场。向佐老师，他会突然给你来个，我看你像坏人。别，我错了。
好的，那德云社厂牌已经介绍完了，这次我们火星厂牌也换了新的特工了。Yes， 对对，又来了，我们沈梦辰的乖乖来了。哎呀！海乖先生啊，我就是一个平凡的火星女婿而已那个。因为真的很开心，因为上次那个来的时候，就是觉得这里是另外的一个世界，在这个世界里面，我们可以畅所欲言，可以分享很多好玩的事情。外面的世界啥都不敢说，是吗？平时回家的时候就是各有各的好吧。而且你知道吗？就是我们平时对稿不是有 PD 吗？他的 PD 是沈梦辰我敲开房门，然后他在跟沈梦辰打电话说：“乖，我这个怎么样，好不好笑？”沈梦辰来判断。沈梦辰本人都没有这么努力在对稿过，那个真是为我付出了不少。为你付出了很多，哥。他故意在房门那个门口那让别人听见是吧？又可以。但今天特别开心，我又来了。海涛，那个上次没赢，这次咱们使劲儿啊！你也换个赛道来试。对，我也换个赛道了啊！这边还输，就说明都是你的问题，好吗？啊，好嘞，加油，加油。那么先请咱们杨迪副局长介绍一下规则啊。是的，我们每次会议呢，在场的每位特工都必须提一个我发现，观众都有唯一的一票投给你认为本次会议中最有梗、最好笑的特工。2个厂牌之中呢，所有特工的得分总和的平均分最高的一方，就可以获得本期厂牌大战的胜利啦。好，反正今天怎么都是热闹了。那么我们2个一起宣布，火星情报局第7季。第7季，好嘞，来3、2、1，火星情报局第7季第7次会议现在开始。好，那还是有请我们火星情报局第1季一直录到现在，我们40岁的OG。可以说，我38，我都没说到你的名儿，你就往外冲。我要说那个就你，刘维来给我们提案一下，好不好？呀。今天我的提案，说实话，不是走那种搞笑挂的，我走的是那种温情挂的。好，大家想听温情的故事吗？我发现，总有人不会藏起我。我是一个非常喜欢藏起我自己的人因为我内心其实是一个特别不自信的男孩。自个儿是个收纳，然后自个儿弄自己。我哪儿？我没有，卡住自己，然后。但是像我们这种藏起来的人，有一个不好的毛病，就是我们可以藏，但是别人不能不找。就是我觉得我藏起来那是我的性格，但如果你不找，你们就不是我的朋友，是不是？因为我往年过生日都是火星，很奇怪，8月31号，然后每次都是录火星的第1期，然后今年恰巧火星因为各种原因你强调那个8月31号，就想让我们对明年你如果不发祝福的话，这就是藏起来露出的马脚，马脚，藏起来露出的马尾是更棒的，头多长，来，我没有马尾。然后呢，我很难得，因为我平时都是跟他们一起过嘛，然后我终于有机会跟我生活里真正的朋友一起过生日了。哇塞，真会说话！他说真正的朋友。不是，没有，不是那个意思，不是。请问谁不是你的朋友？走吧。不是，我指的，不是，我指的不是这个意思，我指的就是不是工作过程中的生日，不是工作过程中的朋友，明白，是生活里。明白了，可以啊，有毛病一样。我就觉得很开心，跟大家一起过生日嘛。然后后来呢，到了12点的时候，相信大家都有体验过，就是那种你自己完全假装不知道到12点，但是音乐就响起来了，都是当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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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当，然后大家一起跟着唱，就是跟所有的烦恼说拜拜，跟所有的快乐说嗨嗨，然后好了，可以了，真没过生日。然后大家就纷纷的给予我很多的热情，可是这首歌要放完了这首歌要结束要 ending 了，我突然发现了一件事，没蛋糕，对因为我的那个包房门都是一直开着的，所以我一直以为会有一个人笑脸盈盈的，就是蛋糕推进来哈
但是没有，结果拖地的没有，也没有拖地了。就下班喽，你们就租了2个小时哦。没有，然后因为那个音乐已经渐弱了，然后就是没有蛋糕，然后我那一刻我懵了，你知道吗？过生日站在中间没有蛋糕那一刻是很慌的，因为要点蜡烛许愿。对，要许愿嘛。赶紧切歌啊！风雨的洗礼，我从不去是生日。然后后来那首歌就又点了一遍，然后这个时候我的同事刘超同事跑进来了。在我耳边这样，刘超，刘哥，我们定错日子，我们定明天了。真的，就那一刻我疯了。然后这个时候更过分的来了，因为我的经纪人也在，然后我经纪人就知道没有订蛋糕，然后我经纪人就站起来说了一句让我真的是非常生气的话。啊，说什么？你别吃啊，你都胖成这个样了，你还搁这吃蛋糕啊？真的。他现在还是你的经纪人吗？还是。然后他拿出了一个打火机然后说你吹这个吧，防风打火机，吹不灭。然后不是防风，不是防风打火机，然后说祝我越来越火。然后我看着前面那奄奄一息的小火苗，我心里也很难表达我的。快把火苗给我点起来，快！然后这个时候我就许了愿，哎，大家火苗还在，我吹一下它灭啊。然后这个时候我就许愿，前面一个打火机，我心想说，啊，希望我的今年可以吃到生日蛋糕。哇！然后整件事情我就告诉我自己没事儿，但是我坐下来了就开始嚎啕大哭。哎呦，难过了。是真实的嚎啕大哭，就大家都在的时候你嚎啕大哭。大家全在，我就这样，哇塞，为什么我没有蛋糕？哭得好有节奏啊！然后我第二天温暖的要来了啊，然后我第二天呢，我就收到了一条信息，欠费了啊！您的用户已停机，招商银行祝您生日快乐。闭嘴吧！我收到了一条微信来自沈梦辰梦辰就跟我说海涛去哪儿了？他俩在一块儿。梦辰跟我说，宝贝，听说你大哭了，昨晚怎么了？我心想说都传到梦辰那儿了，然后我就跟他解释。然后这个时候，梦辰二话没说，就拿手机拍所有的人，大家一起喊说：“祝刘维生日快乐！”那他们祝完你以后，你就问他我蛋糕呢？没有。然后因为我这个人是习惯性贬低自己人啊，然后我就跟梦辰说：“我说我不配。”我就觉得我自己是垃圾，我经常贬低自己。然后直到那一刻，沈梦辰跟我第一次人生当中发脾气啊，他说：“刘维，如果你再这样说，我就跟你绝交了。”他说：“如果你经常说自己是垃圾，你就真的变成垃圾了，而且还不知道怎么分配啊。”对啊，因为你不配当垃圾。因为梦辰就跟我说你知道吗？我的爸爸谁都不喜欢，就喜欢你，就喜欢你。啊。哦，不是，人有点乱。我媳妇儿，别难过。不是。我知道。等会儿，你说这是一个悲伤的故事，悲伤的点在这儿呢。你说梦辰的爸爸该不会就是我的岳父吧？点你呢，岳父不喜欢你。哎呀，别了，因为那个他说爸爸是站在一个看才华的角度。哎呀，别说了，越抹越黑。哎呦妈呀！还不如不说这句呢。爸爸，我也有才华。不是，但是也有一点，爸爸。哎，不是，没事了，再也不见了。今天结束。这是一个悲伤的故事。爸爸，不是爸爸，沈爸爸是把你排除在外。他排除了我了。我们朝夕相处，昨天还给我做饭呢。哎呦！不是，他单抡的是火星，就是他可能就是在看火星的时候。哦，他在火星上只喜欢你，谁都不喜欢。好了，没完了。确实，因为沈梦辰就是用他的父亲来激励我，所以我就觉得这个世界上就算谁都不爱我，但是沈梦辰的爸爸一定爱我。哇！
我其实这个故事很简单，也许会发生在大家每个人的身上，但是我想表达的就是，其实我们有的时候不能太妄自菲薄。其实我们每一个人都有身上闪光的点，真的是。对，所以说有的时候我们不需要为了什么而藏起自己。那肯定的。所以我希望每一个人都可以找到那个爱自己的人，同时不要藏起我。好。我想跟刘维说什么？因为刚才有一段刘维在否定自己的时候，其实我是真实的有点不舒服，我也真实的有点难过的，是因为我最开始比赛的时候，就是因为刘维。因为刘维，他跳那些舞蹈，你看见？不是，哎，我口水。对，那个时候我就看那个《我行我秀》，然后就是刘维。刘维那时候演。看太阳发出第一的光芒，我已在街头游荡了这个晚上，是在寻找方向，还是消磨时光？哪里才是我的天堂？秀，哇，很厉害。因为那个时候我看刘维，我就觉得就他行，那我也行。不是，哎，爸爸，不是，让我说啊，因为我真实的觉得，我看到了一个闪光的少年在那个舞台上，在绽放他的光芒。就对于我们一个观众来说，那个震撼是很大的，因为他本身能量就很大，所以那个时候就说，哦，这个就是一个明星的样子，这就是一个闪光的人的样子。所以你这个比赛结束，然后我也去参加比赛。然后你总决赛不就唱的洗刷刷吗？大老师洗刷刷的洗刷刷。对，谢谢。然后我海选能晋级，我也唱了洗刷刷。你也唱洗刷刷呀？哇，哎，那孟晨的爸爸喜欢这首歌吗？其实我今年生日特别有感触啊，我是4月21号的生日，那顺便露一点马脚。然后那一天呢是这样，就是在那个月一开始，基本上所有的工作结束以后。都会有那个工作团队准备的生日蛋糕过生月，一开始1个2个挺新奇，到后面真的已经实在是不行，然后就好想自己就每天就想躲起来，就最不想吃的就是蛋糕了，真的想藏起来离蛋糕远一点。然后直到4月20日当天那一天，我说在期待说，哎，今天这个蛋糕或者在哪儿，哎，不一样了，没有了，因为工作一直没结束，那条 ID 反复录不过。当时现场就一直说所以为难你，对，但是我一开始我完全不知道，然后他们就说咔说技术，因为我觉得我这边说挺好的呀，然后没事再继续，没事，然后一直心里我就心想着我，对，就过了一会儿，我听到身后，砰一下，他们后面就有那个放的礼花特别大，就那一次真的是我发现，就是也许你想躲着蛋糕，但是在那一刻，其实你心里还是期待着惊喜。凡尔赛是吧？就是说他过生日有礼花。听完一圈，你却是最可怜。其实我们身边其实像刘维这样的人，因为我跟刘维是同一天生日嘛。对，然后受一点伤啊，就会一直想是不是自个儿这点责任。如果你真的身边有这样的朋友，你要好好的关心他，是不是？让他感觉到更多的温暖，就能成为更好的朋友。刘维，你的蛋糕来了。今天真的假的？祝你生日快乐！我还以为你真的给我准备蛋糕呢。感谢刘维的分享，谢谢。下面是我们的烧饼带来的是一段什么样的提案呢？我发现，爱他就把他随口说的话放在心上。这个事情呢，是我跟我媳妇儿的一个小事情啊。今天穿的就是媳妇儿衣服吧？哎，对，小香风，把她的衣服穿在身上，把话放在心上。我跟我媳妇儿呢是这个朋友介绍认识的，也是经过了一段时间的这个微信的网恋，然后呢就在上海录节目的时候呢，我们2个人就奔现了。对，然后呢。头一次见面呢，我们就约了一个烤肉店。当时我媳妇儿呢就随口说了一句：“哎呀，以后要是到北京啊，真要是跟你在一块儿了，没事干，开一家烤肉店也挺好的，也算有个营生嘛。”哇！然后他就随口这么一说，后来我们俩人就在一起了。那时候经常刷那个短视频，有一个综艺是带一堆孩子的综艺啊，《爸爸去哪儿》。对，带小孩的综艺。那阵我媳妇儿就特别喜欢用那个小孩的那个表情包。完了，我媳妇儿就说：“哎，我以后要有孩子能长成这样，太可爱了。”哎，我媳妇儿是随口一说，结果没过多长时间呢，就查出来怀孕了嘛。
烤肉店没开，孩子倒是有了。你觉得他在点你是吧？我那意思就是先有了开盲盒的事儿呢，留到出来的时候再说。后来生出来像那个像吗？像吗？要像他就完了，哥哥，就完了。没有，跟我长得特别像。那烧饼上面撒韭菜就绿了。然后呢，怀孕之后就在上海就见到我老丈人。头一天见我老丈人的时候呢，我自认为已经说相声说了好多年了，应该认识你，有一点点群众基础啊。哎，结果我老丈人不听相声，老丈人说我只看综艺，我喜欢刘维。又是刘维，所有老丈人都喜欢我，都喜欢刘维，老丈人杀手。那咱就踏踏实实聊吧。我就说啊，这个老丈人您放心，以后呢我好好对我媳妇儿。到了北京之后呢，争取我再好好奋斗2年，买房买车。当时我老丈人听完这句话呢，就敬了我一杯酒，拿过一杯啤酒来就泼我脸上了。真的假的？真的？这么严重？开玩笑吧？泼你，拿酒泼你啊？对，那变成酒饼了，哇！所以你为了回礼热情一点，拿热的开水泼水节呀，开始互相泼呀。是不是现在还没搞对象？哎，弟弟，我期待你跟你老丈人见面那一天。好，切磋，到时候。当时是因为闹了一个小乌龙，因为呢，我老丈人对我不了解，就问我媳妇儿说：“烧饼这孩子现在是一个什么情况？”然后我媳妇儿怕我老丈人瞧不起我们，就撒了一个谎，说烧饼现在在北京混得不错，有房有车。我说那个混2年混好了，我买房买车。我老丈人一听，说这不是骗子吗？了，对，他骗我闺女。当时一生气，就敬了我一杯。哦，这么敬的，那以后咱们敬酒省事儿了，就。互相撒啊！后来呢，这个误会呢就解释开了嘛，就是当时就聊得就很开心。然后呢，陆陆续续收拾东西就要回北京嘛，我们俩也领完证了。当时我就想，还没有跟人家求婚啊。虽然说我提前准备好了，这钻戒都买好了，但是你说我天天老陪着他，还是得有一点点意外的惊喜嘛。哦。然后呢，我也是定在我们第一次见面的烤肉店，然后呢就给我们介绍人打了一个电话，我说我陪我媳妇儿啊在外边忙活，我跑不开。我说你呀受累，帮我买这个999朵玫瑰啊。然后呢，我就赶上去这个厕所的间隙啊，从前台把这个玫瑰花一大捧抱在手里边，在这个烤肉店跟我媳妇儿求的婚啊，初见面的地方。对。哎呦，那这戒指当时是拿那个夹肉那夹子这么夹过去的，你拿一下，哎，太烫，很正式的从火里拿出来，够真心了吧？真金不怕火炼，戴太疼了哇！神经病啊，神经病！然后就说你能嫁给我吗？但是到现在啊，我媳妇儿都没同意啊，到现在都没回答，没同意。不是，孩子都生了，你说我愿意吗？同意了，但是现在也有一个遗憾，就是你看别人那个女孩被求婚的时候啊，都画得漂漂亮亮的，是吧？就她当时又戴着口罩，也没洗头，这个也没怎么捯饬，就觉得是个遗憾。然后我这人其实呢，不是说很有仪式感的一个人，我都是把事儿做在实事上。然后呢，我就在去年吧，我的一个朋友烤肉店要开连锁，我就投了一点钱，给我媳妇儿呢开了一个烤肉店。这很浪漫，很浪漫。对啊，就给他完成了一个梦想。希望大家有机会在北京的时候去我们开的这个烤肉店，请你们吃烤馒头片。耶！那我得敬你一杯了。又说饼哥真的是你对媳妇儿真太好了。对媳妇儿真的是很上心，在家里面听媳妇儿的话，兄弟们都看在眼里。俗话说得好，听媳妇儿的话，暖心又发家。那要是听美素佳儿奶农的话呢，那肯定是能拥有一个好奶
元。哎，这个我听过，人家美素加尔的牛都是自然鲜草放牧的，2255天吃的都是生长28天的15厘米高的黑麦草，因为他们坚持慢工出细活，才能产出天然蕴含活性乳脂因子群、免疫球蛋白、乳铁蛋白的好奶。哇，这么用心产好奶，那就把它送给对媳妇最上心的炳哥吧。好棒啊！哇哦！他说这个我也有一些，10几年前。我一哥们倍儿愣，因为他特别爱他的那个女朋友，然后第一回见老丈人的时候，因为他特别护着他女朋友，然后他老丈人跟他说：“哎呦，我这闺女以后交给你了，我这闺女有点不懂事儿啊，然后有点任性。”他说：“你不准这么说我女人。”后来还好吗？这个人太愣了，这人哇塞，太爱他了哈！你们会不会一句话记在心间？我觉得有的时候一句话就能对一个人来说很重要哦。就比如说有一次我那会儿刚毕业不久，然后有一个同学就出国嘛，他要出国我们就都送他，然后那会儿关系非常非常好，现在也不错啊，不用着重说明，这个越说越假啊。他就跟我说，我回国的第一件事就是要见到你啊，第一件事要见到你。你得当空少哦，那得。飞进中国的领空就得看到他，我在你前面。哇塞！当时是什么情况？当时他真的后来回国了，第一时间就去真的找我了。哦，那天还是个晚上，落地了之后打了一个车，我们家住农村。到那之后，恰巧我不在家啊，但是我父母在家，那会儿已经很晚了，都已经睡了。然后大门紧锁，他是翻墙进的院儿，凌晨3、4点了。因为农村嘛，大门锁了，小门就不会锁，他拉开门就进去了，屋里在喊：“老孟。”老孟，好吓人！老孟，完这时候效果出来了，我看你这不像好人！你是什么人呢？终于让我逼到你。因为我爸我妈就睡了嘛，那种熟睡的状态，哇，他就摸到卧室了，然后进屋，啪，把灯就开了。我爸我妈在炕上这么躺着嘛，因为他们睡觉头冲外那种炕嘛，头冲外，他说老孟，脸就是两个人是这样侧，两个人躺在那儿，然后睁开眼睛，他这两个人六目相对，他装你爸，哎，占便宜，六目相对。老孟，没有，当时躺着是叔叔阿姨，妈妈一只手，爸爸一只手，来，老孟，1、2、3，棒！哎，再一堵还来个嗨翻，那就不是向左了，那是向左和向右。然后就我爸我妈就醒了嘛，然后我也不在家，就是他就睡在我们家睡了一宿，第2天就走了嘛。后来就又出国了，也没见着我，没见着。然后后来，但是他完成了他的承诺，对他完成了他的承诺。回国第一件事就是去你家，但是见不着就走。对，反正我见不见到你，反正我做了这件事儿，我到你家去见你。反正见着老孟啊，老孟见着了。没错啊。因为生活中有时候随口说的一句话，你的爱人或者你的朋友都会放在心上。就像我们有的时候跟朋友玩，他说我帮你点了西瓜汁，因为你上次说过你喜欢喝西瓜汁，那一刻你甚至都不记得你在他面前说过这句话，这种惊喜反而让我们会特别感动，你就会觉得哇，这个世界上真的有人在乎你。所以就是如果你们身边有那种你随口说的一句话他都能记得的朋友，真的要好好珍惜他。希望大家身边都有这种人，好不好？那我给那个我们照明一个电吧，我觉得得这样的爱情故事值得称赞，好嘞，谢谢，耶！接下来到了我们杜海涛，海涛老师来了，那个希望这段我岳父能看见啊。没有，我发现每个人都有属于自己的浪漫内核。你最浪漫了，好浪漫呐！记得我有一次就跟孟晨做了一个什么浪漫的事儿呢？我们一起去吃饭。哦，好浪漫啊！哇，好浪漫！去吃饭，好浪漫。然后我拉着他的手，哇，好浪漫，好浪漫！拉媳妇儿的手不容易。然后我在前面，他跟在我的身后。
然后我们坐在那个凳子上是面对面的。哇，太浪漫了！我们那天点的是那个缩边鱼，哇，一起缩那个鱼的边儿，哇，好棒啊！这个一般。你很浪啊，你不只干过好多事儿了吧？你能不能把话说完？慢了。你很浪啊。然后那天我干了个什么事儿呢？就实际上我是买单了。但是我走的时候，拉着他的手往前走，已经走了很久了。然后我跟他说：“我跟你说一个事儿，我刚才没买单。”哇！谁说喂，那个警察局吗？当场报警。对呀。他说：“为啥？”我说：“酷不酷？我想跟你做一件浪漫的事儿。”这浪漫吗？这哪儿酷啊？他说：“乖，你本来在网上口碑就一般，你别干这个事。”不是，你好像把这个事儿都做错了。人家影视剧里面是这样。我们两个现在数到3、2、1，一起冲出去。私奔！哇塞，你得跟人家说清楚，没有那种出去以后我刚没买单，哪里浪漫了？有毛病啊！我发现咱俩差不多，不太会浪漫。我那事儿也干错了。我为什么要告诉他我开了一烤肉店？就应该到那家烤肉店吃完烤肉，店是你的了，走；店是你的了，走。然后接下来呢，我进入正题了。哇塞，还没进啊，挺慢的哈，就是说进正题，浪漫是这个慢哈。我想给大家介绍一个人，谁？我不知道杜数大家认识吗？杜数就是说配眼镜那个度数是吧？要看多少度？我听过杜甫和朴树，不知道杜数。我给大家介绍一下杜数是谁啊？杜数是，他是当代的浪漫主义诗人。哇，他的诗歌呢，充满了对自然、对人生、对理想的热爱和追求。哇，会用这样的方式记录生活里面的浪漫，展现出了超凡脱俗的诗人气质。哇，好想认识啊他。Amazing！ 哇，捧这么高吗？这是谁呀？谁呀？你们公司新人？正式在下，正式在下。哎！都走了吗？那我从这边走了啊，拜拜。咱们一队的啊。又赢了！哎呀，德云社也太好赢了，他刚垫一下都走了。大家别着急走，我现在就步入正题。我期待半天。那你为什么要写这个诗啊？因为那个时候出差就总是见不着，然后见着了之后就又要分开，然后我就说为什么总要分开？因为我们的工作其实就是不断的在分开，不断的在分开，然后我就是想写这个东西。真好，真好。是这样，我想给大家展示一下呀。行，我希望就是我脚尖到这儿的音乐就来，好吧？想他，朱古力舒芙蕾是甜的，西瓜芯儿是甜的。糍粑粑是甜的，想他也是。哦，想他是甜的啊。樟树港是辣的，酱香型是辣的，芥末很冲，冲到脑子里是，我想你了。啊，这一段眼睛也是辣的，这一段。结果是土味情话呀！写这首诗的时候应该没在一块儿啊。啊，对，在一块儿就挨打了。来，是这样，我看看下一篇吧，好吧？来，因为毕竟手里还有好多呢。接下来呢，看哪位小朋友想先来展示一下呀？就是说读你的诗嘛，对不对？对。啊，这边不错。我看看这边呢。那既然大家这么踊跃，那我们先让孟鹤堂同学先来给我们读一下。我大大的一个吊凳。来了。谢哲是谁呀？谢哲，这个会不会念折射？这个，哥，你找他找错了，他有阅读恐惧。折射没有关系，今天我就要克服这个阅读恐惧。哇，这么长的诗，好长啊，朋友们！好长。大家看那个整个这篇的最后一行啊，我写的这个日期是2021年的12月2号。就是对折，哎，对，因为那一天大家其实都在发，就是东西是对称的，然后我就根据这个感受，我就想写这首诗。折射，知道。啊，我看到的我，不是我眼中的我。哇，瞎子。我看到的我，不是
你眼中的我。哎，为什么呢？你看到的你，不是你眼中的你，而你看到的你，不是我眼中的你。哇，罗圈话就到这儿了吧？我看到的你，不是你眼中的我，你看到的我，不是你眼中的你。折射会让物质发散，铺满天，这字念啥？天际，天际，天际，铺满天际，映出完美的天真。失真，你要是实在看不见，那也有，好吧？那是有啊，就剩3句了，你给我坚持一下，好不好？来，光在物质的传导下产生碰撞，这是受控的，也是失控的。他应该叫折射吗？这个叫睁眼瞎呀。不是哥，我突然想到有一首 rap 啊，我是你，你是我，我是你，我是谁？你是我，哎我是我，你是我，那我是谁？哇，潘玮柏，潘玮柏，有的时候艺术之间会有一些这种雷同的碰撞。哥，前面这10句特像俩酒蒙子喝多了。我说你看到我是你眼中的我，你眼中的你，我眼中的你可不是你眼中的我。那个，不是你信三哥？醒了没？那你为什么要写这个诗啊？当时，实际上我想表达的是什么呢？其实真的就是有的时候，比如说我们认识的我也不是真实的，我们认识的身边的人其实也不是他理解的样子。然后其实我想表达的就是这个，但里面没有看出来是这个。这个感觉特别像骗姑娘用的那种方式啊。没关系，现在刚刚只过去了1半而已，有关系。来，接下来下一篇，让我们看看哪位小朋友。我行，我能念，我能念。既然大家这么踊跃的话，皇子你来一个。哎，好嘞，没问题。叫我和，哇，就这么多。哎，好，你是爱我的。好好读啊！从我懂事以来，这条河就陪着我一起长大。这条小河滋养了田地，也哺育了我。哇，这好，就这么点儿呢？这好。我先说一下这篇为什么写的这么少呢？对呀，写不下去。这篇呢，我其实很想跟大家一起就是共同创作完啊，因为这篇呢是我写给何老师的。这个其实是何老师过生日的时候我想写啊，但是真正想写的时候，你会发现很多情绪涌入了之后，你反而不知道该怎么去下笔了。是。但我觉得今天很开心，既然跟大家有这个缘分，懂了。这个环节叫你行你来。跟大家说一个好消息啊，因为那个明年呢，就是我也会出一本自己的散文集。哇，真的吗？有勇气，有勇气。就这篇，如果大家好好创作的话，我很有可能我会好好的考虑考虑。然后收录进去，那么好好跟你谈谈价格的分成。那一人一句嘛，那我先来。这条小河滋养了田地，也抚育了我。这条河还在原地，而我已经改道了。怎么样？就你已经往外面去漂泊了嘛，对不对？啊，对，改道了，他改道了。他改到了东北，改到了广州，高铁呀，改到了深圳，每一个角落遍布着小河。啊，你坐下吧，好吧。哦，谁有感觉谁来啊！现在创作激情都在了。我也想努力的成为这条小河，滋养属于我的那个我。有一点他第一个诗的意思了。我懂，因为你眼中的你不是真实的你。这句诗一看就受到杜叔的影响，一看就是杜叔的书迷。那你要这样的，我接不了了。
来，我帮你顺一句，按发挥啊，按传统诗歌。哦，我看错了，那不适合，接。哎呀，对，因为这个时候确实需要是一个这样的情绪节奏。不，我看错了，那不是河，那不是一条小河，那是一条大河。哎，我来接一句，我来，接啊！不适合，我可以让所有的不适合都变得适合。可以吧？快点！还有谁？快！又来了！适合不适合，为何，人生有几何？还是可以的。哎，这个有一个好处就是你听不懂，但是感觉很有诗意，而且还有一种就是我听不懂，不是你的问题，是我的问题。艺术是什么？只有你不懂，没有我错了。来收个尾。哎，这位兄弟还想来一句。哎，收尾是，就像我们杜叔老师的诗一样，我们要特别的美，情感特别的朴素。这一段是诗吗？你在干嘛？你送祝福来了？你算，没到这个收尾呢。我是诗，还差一句收尾，你不用点播。大老师咋办？现在要收个尾了。哦，但是有何老师的点应该是最后这样的。他是什么何？你不说我不说，他会心里永远想着我。是不是何老师这样一个人？他就会默默在你最需要的地方，然后他也不会告诉你。我才知道，哇，海涛湿气很重啊，知人的感觉湿气很重啊，这个人。我舌苔都有点牙印儿。我最后收个尾吧，就我虽然唱跳都不太行，但是对这个东西还是很有执念，很期待说他如果变成一个音乐作品会是什么样的。真的很幸运是我也会找一个朋友。我说有没有可能把我写的这些东西凑出一首歌来？那个朋友不会就是你自己吧？是杜树老师，他有很多分身啊。写诗的是杜树，做音乐的是杜鹃花啊，不是，是我另外一个就做音乐的啊。然后我就发几篇，然后给他，然后他真的就是帮我写了一首歌出来。哇！哎，能放吗？在这儿？那既然大家这么有热情啊！哎呦，别！哎呦，今天。这么多歌手在这儿，我这不献丑了？哎呀，别，我们有一个常用的互动啊！不来了！哎呀，不来了！来一个哥，哎呀，不来了！这首歌叫《年糕与藕》，来了啊！深情的男人。我总是习惯走路，总是习惯一个人。哇，这么好听的！总是喜欢游荡，一次游荡。我不需要目的，也不想有意义。我不想看手机，此刻不需要有记忆。折射会让物质发散，铺满天际，映出完美的花瓣。光在物质的传导产生多巴胺，这是受控答案，也是失控答案。来到有风的地方，需要花上一段时间修补身上受的伤啊。学着给自己放松，而不是放假，才有时间感受属于自己的当下。还是不习惯自己一个人独处，车外打伞的人像岛屿在漂浮，恍如梦境在凌晨3点的马路，听着雨点的声音让我麻木。这一天等待了很久，历历在目，既紧张又疑惑，还有点发怵。治愈会让人流泪，但不会哭。这游戏我不关机就不会输。我总是习惯走路，总是习惯一个人。我总是喜欢游荡，一次游荡一座城。我不需要目的，也不想有意义。我不想看手机，此刻不需要有记忆。好好听啊！好听！因为我这里面所有的词全是我写的。对。来，帮我带给杜树。对，我是杜树的迷。谢谢，厉害！真的很好听，而且就是很有点感动。谢谢。你这个时候你就会发现一件事儿：地球人离不开浪漫，因为啊。
它能带来幸福感和满足感。地球宝宝也离不开美素佳儿，因为它有高活营养的好奶源。为了让自家牛牛幸福的产奶啊，给牛牛喂的都是生长28天、长到15厘米高的黑麦草，让牛牛草木慢养2255天。美素佳儿的牛牛生活的如此幸福，自然能产出蕴含活性乳脂因子群、免疫球蛋白、乳铁蛋白的好奶。好。来，我们开始聊浪漫的事。皇子呢？皇子，其实说到浪漫的事情，我觉得其实就学生时代嘛，就是追女生的时候的这种浪漫啊！你还追过女生？你小心一点啊！帮在玩火，没有专业僚机帮同学追女生哦。在小男生的脑海中呢，就认为把自己喜欢的东西分享给自己喜欢的人，这是一件非常浪漫的事情。一直给他送男装、送男鞋，神经病，一直送男鞋也是可以了。没有，我们就是晚上因为住校嘛，下了自习以后，我们食堂阿姨会有加班给我们做点宵夜啊。那会儿呢，其实包子是做的最好吃的，馅儿好吃。对，没错。当时呢，我们就是很喜欢买包子嘛。然后那天那个同学就跟我说，这张卡给你，你把那剩下的包子包了，我们把包子包了。当时进去，哇，拿到那张卡的时候太帅了，这辈子都没想过自己去了以后说要把所有包子全买那种感觉。哇，就是排在你后面的同学都投来那种就想杀了你的这种眼神。就是你要给女生送好多包子。对，就是因为等一下同时追60个女生嘛，要把包子包下来。没有，就是觉得说都给她吃，然后就是显得就是好像很帅。哇塞，那个女生是毛豆吗？然后买完了以后，哇，当时那个阿姨也是盯的那个眼神。Are you sure？ 哇，然后就刷了，没关系，啪刷完了以后，那卖完了嘛，全部在我这儿。然后拿着那个包子，哇，就走过去啊，然后就给人家放在桌子上，就说是都是送他的，转身就走了。应该没追到吧？确实是他没追到，但是呢，你知道吗？在后面我还了解到一个事情啊，原来在剩下的那几年学校时光，那个女生一直以为我们是傻子，就是我们以为的画面是那种，就是端着包子过去，哇，爆帅。结果在他们的眼里，我们是那种，但是我是觉得说，无论是什么时候，把自己喜欢的那一份分享给自己喜欢的人，这种也算是一种浪漫，但确实有的时候也不太合适。现在这个同学追女孩还推包子吗？现在他去开了那个烧烤店。来，我们听点那种浪漫的。莫唐有一个是不是很浪漫的那种举措？不能说是浪漫吧，也是伪浪漫。伪浪漫。上学的时候呢，大家都觉得自己很浪漫，追女生都其实一个统一的办法，就是把哥们儿们都聚到一起，我今天要跟他表白。哎，对，有，就是一块儿跟哥们儿说啊，哥们儿，哎，帮我怎样怎样怎样，开始布置任务，然后我就是其中一个，我们就开始给他布置啊。他的方案是什么呢？我们买了很多的礼花，追着女孩放，一把加特林，加特林啊！他的意思是我们去踩点找到一个小区，那个小区呢是一个方形的这么一个楼，然后他那个门是那个拱形的门，就是进去嘛。它是一个小区的中间是一个回家的小区，是不是谁的家都不是，就是找到那么一个场地啊，布置现场，然后我们几个角都是有那个点的炮仗的，然后他在中间摆了一个心，然后点的鞭炮是吗？用鞭炮摆了一个爱心，一点燃。来不及跑，那个都，那个真是扎心了。那个男生站在中间，是站在爱心中间，是吧？是这意思？对。然后他那个楼是带外阳台嘛，我班的其他女孩把那个女孩领到那个3楼的阳台，往下看。对，然后呢一喊口令，咔一放，砰砰砰砰，然后我的同学在下面喊啊谁谁谁，我喜欢你啊，想得很美好，想得非常的美好。然后我们就开始布置了，炸点什么都布置完了，炸点，烟花点，烟花点，就看女同学从那个门洞子里进来，然后就还有人蒙着眼睛，哎呀，真是干嘛呀？把我带到这儿来，从学校里面带出来的，但是干什么呀？然后就上楼，然后说你先别看，你先看，然后下面就开始，那个男孩抱着一束花，就站在下面，放，我们是咔开始放，然后蒙着那个女孩的眼睛那个人就打开了，看，腾，打他脸上了。
没有打他脸上。你知道10点多那个老楼，就是老头老太太都已经睡觉了啊。然后那个筒子楼，它是4外圈4个面的都是楼，像个山谷一样。腾，那个声音就像一个巨大的音响，你知道吗？就像爆炸了一样，砰啪，隔壁爆破队来了，以为整个楼道那个声控灯，整个啪一下就全亮了。住家的那个灯就星星点点，啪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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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开始亮了，家家户户都起来了。那个男孩还没喊在那边这。我说你要什么？我看你就不像好人。还有人往下冲，就开始骂得很惨很惨烈的。你当时跑了吗？跑了吗？当然第一时间跑的。而且那个女孩当时在3楼，因为她来不及跑了，只能假装也是住那的，跟着一起骂。然后我们就像老鼠一样4窜，哗就开始跑了。就跑了之后，跑得很远，还听那边嘡啪嘡，还在响。那个女孩就觉得这一帮人确实神经病，就是一帮傻子。那女没有答应他啊，这确实很难答应。说到浪漫，我跟大家讲，其实中国人的那种父母有的时候还是比较含蓄的。哎，就过春节的时候，全家一起坐在那儿看春晚，有的时候会演一种那种小品，就夫妻恩爱的。演完以后，主持人就会说：“那么，亲爱的朋友们。”这个时候，请把你的目光投向你身边的这位，哇哦，给他一个大大的拥抱，说一声你辛苦了。一般这种时候，一回头，我爸，我出去抽根烟，真的，因为他们没有办法面对那样的场景，就无法进行这种浪漫。我妈就是那种追着，杨同学快点，然后就是一个往外抽烟，一个要去抱。我爸，我烫死你！没有，后面没有。后面没有了，太夸张了，你爸太吓人了。你像海涛，其实他总是在写一些浪漫的歌，还有刚才那个诗也是给孟晨的，是吧？之前我看了一句话，我觉得那句话特别靠谱。大家总是觉得这个爱情是遇见的，就是我遇见了你，才我叫我爱你。但是人家说的是这个恋爱啊是遇见的，但是爱情是养成的，它不是一步达成的。所以说，我们对自个儿爱的人要多做一些爱的事情，让我们的爱情更加的美满丰富啊。我发现地球妈妈都是高标准，对健康、对教育。我说的是宝宝口粮的高标准，选奶粉一定要高活乳源，源自荷兰自家牧场的美素佳儿，鲜草放牧，草木慢养，好草养好牛，才能产出蕴含更高活性营养的好奶源。美素佳儿高活乳源，自然天成。本节目由高活营养好奶源、地球宝宝超爱喝的美素佳儿冠名播出。本节目由爆梗有实力、深睡能量满格的喜临门赞助播出。专注流感18年，累计守护亿万家庭。本节目由东阳光药特约播出。本节目由超丝滑的德芙赞助播出。本节目由高能守护笑字有光的高露洁赞助播出。那现在咱们叫的是孟和堂。所以到我了，朋友们，我发现，先起范儿。我发现地球人和好朋友们在一起就会降智。一堆哥们儿就变傻子。刚才大家也都听到了，就是有的时候会跟那个朋友一块儿装傻子，给人送包子。姐姐，你吃肉吗？是，也没有你那么傻吧，腿也不好使了。你的包子来了。我没有装傻子，他是真傻子。那对不起，我理解。就是好朋友在一起的时候，你就发现，你就会解放天性，故意降智，就会故意这样子。哦，故意降智，买单？什么是买单？谁买单？这太故意了。宝宝，我逃单了。但是有的时候那种降智也是真的降智。不是你装出来的，因为比如说我们一块儿咱们住宿舍的时候，我们有一个景区，在南京演出，有一个景区，那个景区那个石板路，我们低着头走会发现那个石板路上会写很多的字儿，但是你看不清是被磨掉的，但是你要仔细看，有些字还能追寻到很多信息，就是某某某人的墓碑。
哇，那吉利嘛，这是真的。然后我们就听到了有人说，就是这个墓碑上写着一个我们相声演员的名字，叫朱鹤松。真的呀？真的就在那个景区那里面。哦，我说那我们就出去找一找，正好吃饭嘛。然后我们那个景区人很多很多的，人挤人，人挨人，就看我们一帮相声演员都在这儿。朱鹤松。哇，你们的肢体哇，1万多人跟着你们一块儿都是这样，是吧？说这个公园流程这个姿势走道啊，这是一个花滑队是吧？哇，这是一个潮流，新的潮流，哇，练起来了，新的潮流。在哪呢？为什么要开始？为什么呀？压弯，整个开始绕，哇塞！为什么呀？什么呀？别带压开了，什么鬼？然后找着就发现，哎。城墙上也有啊，墙上也有，但是很高，大概3米多高吧。但是它那个城墙是那个砖，大概有个5公分左右的空隙，这能攀岩，你能爬上去。哇塞啊！然后我们就开始往上爬啊，很费劲，3米多高，你想爬上去还是很危险的，好疯啊，危险！一个人往上爬，所有人都在下边等着。哎，写的什么呀？写的什么？快告诉我！咔，爬上去，我看到了，写的什么？快说呀！快告诉我，写的什么呀？写的什么？快说呀！禁止攀爬。包袱响了，神经病一样。你都是成年人了，都30多岁了，就搞这种低智商的游戏，加上点8+1那种效果，真是翻倍的效果。我们那次也是在那个景区嘛，我们住一个宿舍，这景区真热闹。那天就是来了点8+1，我们几个就是微醺的状态进到了。又来一傻子，我哪儿能碰见他呀？哥，这一趴不是傻子，你看见的，对，不是我看见的你。到了那个景区之后呢，很多那个商店晚上是没有人的，商店前面摆了很多石狮子，你知道吗？哇，上面就是那种状态，一进景区，今天哥给你们看看什么叫绝对力量。找了一个石狮子，石狮子脸朝里了，啊！哇！人家早上来开门，他门口的狮子都是这样的啊！什么哦？对，他一燃起来，我们就也是8+1状态嘛，也都燃起来了。开始，整个街区开始，你看一帮人在这搬石狮子，这边，没有一个人搬得动的。炳哥，我来，走你！我走你！各个石狮全不一样，有的石狮子是冲这头，有的脸对脸，还有背对背的。哇塞，可以，拼出一个男团的那个姿势，最后。确实很猛啊！那天就是燃起来了，你知道吗？那天晚上，因为景区里没有什么人，一个人都没有，就是我们自己不敢来，真的那就燃起来。别去，那边有几个疯子在搬狮子。不是我发现你们这个湿气也挺重啊，湿气很重，湿气。当天大家就都燃起来了嘛，燃起来在那个景区里面就开始嚎起来了，哇！就好，其实很奇怪。狼人，我们发现自己很吵，但是你发现还有更吵的，就是蛤蟆叫，生态好，全是蛤蟆。那有一条河，蛤蟆就开始叫，然后接下来我就跟蛤蟆干起来了。你跟蛤蟆叫板，哎，很多蛤蟆在那里边吵，呱呱呱呱呱，我别说了，哇！你们都给我闭嘴！我哥在搬石狮子，你们没看见吗？就跟蛤蟆喊一晚上啊，跟蛤蟆喊哑了，然后就回去睡觉了嘛。第二天早上起来，就发现那个景区里面那个河里面根本就不是真蛤蟆，假蛤，是那个电动的蛤蟆声。我们跟电动的蛤蟆吵了一宿。然后你出来发现这个事情了吗？还发现一个事情，很多工作人员在复位石狮子。4、5个工人挪不动一个石狮子，我们一看这种状态，那不行啊，肯定是要帮着复位的嘛。炳哥一马当先过来，来躲开，自己一个人开始复位，
他没有点8+1，他来不动，你知道吗？真的是第二天5、6个人才把那些狮子都复位好啊！所以说呢，能有这样陪着你一起疯的朋友，真的很可贵。但是也没必要去跟蛤蟆较劲。所以说，我还是觉得各位相声演员老师们的这个段子非常的精彩，因为我呢一直特别喜欢听老师们的贯口啊，因为非常的佩服。所以说呢，我拉着维维哥一起准备了一段，你们要不要来听一听？哇，感受一下，来聆听好。想那舞台灯光耀，喜临门床垫少不了。闭眼片刻入梦乡，好似仙舟水上飘。烦恼疲惫全赶跑，周公立马来相邀。醒来后，哇，那精神抖擞似骄阳，眼睛放光锐气冒，头脑清晰灵感爆，提案状态嗖的就拉高。喜临门床垫，各位赶紧安排上。哇！厉害！但就是那个货不像说相声了啊，货不像哈。你来一块啊，说相声怎么货啊？1、2、3，货！这味儿正。一堆男生在一起的时候，真的是容易僵滞啊，这是肯定的。我们之前录一个节目是跟那个魏晨、鹿晗，还有我们几个人在一块儿录一个节目，叫《我们上学了》那个校园的那个黑娜姐他们。然后我们一块儿住在一个宿舍里，不管您是多红的一个偶像，只要是宿舍在一块儿，就会觉得男生在一块儿要干点什么事儿了，那种降智的感觉。然后因为我们那个屋子里头有一个可以开关灯那个开关，然后屋子里头有6个男生吧，没人想动那个开关，都不想关灯。对，然后呢，我们的设想是这样，做一根特别长的棍儿。超级长的棍儿，然后只要鹿晗在后边这么着，啪一捅，然后就关了，这样我们就关了。然后后来我们就一天到晚的在那个校园里头去捡棍儿。感觉你这个的时间比这个久多了。但是就是要一起做这件事儿。他只要足够的无聊就要去做它，因为它够好玩啊。对，是的。校园时候经常干一些特别无聊的，像我们那个时候高中的时候上早自习嘛，就跟同学在一块儿，然后我们就故意喜欢在读英文里面搞事情。我们那个班主任他姓范，四川话管他叫 fatter， 饭头儿 fatter， 我们就 ample Fanta， 就故意把他的名字说在里面，但是他听不出来。因为他体育老师，他觉得大家在读英文，我们就觉得很爽，很有意思。后来有一次呢，就是范老师那次请假没来。是帅丽红老师，我们的语文老师来当那天晨读。他好了，我讲完了，你们读吧。我们那同学，帅丽红，帅丽你在说什么？出来，就很傻。我有一个和我的初中同桌的故事。我就上课的时候，我在那个最后一排跟他2个人，因为我们2个人都很高，我也没有瘦到哪里去，只比他瘦一点而已。对，老师前面板书，板书，我本来是坐着的。我说你敢不敢？就趁老师写黑板的瞬间，狼来，那个老狼几点了？是不是那个？对，老师在板书，老师在板书，好，老师在板书，直接踢在后边了。神经病，都到后面了已经。哇，刚才咱们几个好像那个石狮子呀，那个石狮子摆成那个石狮子。老师其实不知道是谁在发出这种莫名其妙的动静，但知道有动静，对，他就觉得很烦。一回头，我看到你了，看到你了，哇，闹匪了是吗？我看到你了，出来，我知道你在这儿。对，出来，你看到的我不是我，不是我。然后呢，他看老师就是耳朵比较灵敏，他以为被发现了，他说不行，你有本事再来一遍。我又来了一下，又来一下。我要是他同班同学，就把他椅子撤掉。不是。然后这个时候精彩来了，我这辈子都不会忘到这一幕的。哇塞，听听。我是事不过2，我已经来过2遍了。哇塞，得到你了，因为他人比较胖。就从侧面看的话，是需要比我宽很多的。当时那个课桌呢，它是2个连在一起的一横条那个木桌子啊。于是乎，他站起来那一瞬间，啪，桌子跟椅子炸开了啊！炸开了，前后炸开了。然后，重点是什么？
重点是坐他前面那个学生太可怜了，本来就瘦别人，本来就挤得不行了，你知道吧？他一站，我看了3回了。粉笔，哇哦！前面那个同学要是不张嘴还好，老师扔偏嘛就扔偏了，他张嘴了，投币了啊，进了。等一下，当时全班都笑开了，我也没忍住。哎呦啊！你吓死我！吓死我！给严老师吓得捂心脏都捂右面了，都已经。对，是。对不起。大家都在笑嘛，但是我那笑声实在是太出众了。那是。班主任写了会儿板书，想想气不过，回头。自家伙，你站起来！你也不是什么好东西，你也滚出去！所以说呢，有时候就是说，像平时生活之中，因为社会老需要我们精明，工作的时候老需要我们感觉特别厉害一样。我们只有面对自个儿亲的人的时候，才愿意放下这些心思一起犯傻，这是非常珍贵的一种感情。希望各位平时多一些犯傻的时光，跟朋友们多一些融洽的时光，好吗？谢谢各位。对。那么我们进程过半，我们一起休息一下，准备下半场的新的表现。下面一位了不起了，我很少说一个人是天才，那么下面这个人我也不会这么说他，那么呢，但是他在我心目中真的让我觉得他给我带来了无穷的欢乐，就是我最爱的毛豆。我发现，我发现把缺点变成优点是地球人最大的智慧。我的缺点很明显，就是胖。但其实我今年减肥了，我今年从310斤减到了240斤。谢谢。截止到今天已经全部反弹了。320了啊！我生下来就挺胖的，我生下来有11斤8两。真的，我完全这有记录可查的。我生下来是6斤2两。11斤8两。对。哇！啊。怎么的？这要比吗？不是，这爆出来有什么可骄傲的呢？好莫名其妙的胜负欲。我8斤4两。我还早产了1周。这边早产了1周，还有比他更厉害的吗？我生下来之后就非常能吃。我9岁那年过年啊，大年30，我在家吃饺子，我吃了52个饺子。哎呦我的妈！哇！吃完之后啊，有2种说法，一种是48个，一种是52个。不重要，因为我爷和我妈转述的不一样，差4个。吃完之后，我躺在床上看春晚，我爷过来探我鼻息，说孩子不能死了吧？要不要送医院？这个，我爷说从改革开放之后就没见过这么吃饭的了，对吧？很难预见。然后从小就是我1年级就已经破100斤了啊！1年级破100斤，1年级就110几斤了。然后那个时候正好我妈是开美容院的。他那个美容院会经常进一些减肥药，他就给我试，经常给我试，试的我百毒不侵。什么？减肥药也爱吃哈，一次吃2斤，他没有，这也爱吃，他是各花卷里吃。减肥药包饺子，减肥药2斤的吃。他这有什么各种什么纤维素、甲壳素、酵素。要是都能减肥，我爸都懵了。我爸说尿素还能减肥呢？尿素是不是化肥吗？不对，我爸听错了，它是一个酵素，那个酵素名很厉害，叫魔法酵母，真的啊！我以为 J.K. 罗琳才是魔法酵母呢。这是植入吗？这个是？不是，是个小包裹，是个包裹。有。吃的我现在真的是百毒不侵。我妈现在在家洗葡萄都先给我吃，因为我妈看那个新闻说那个葡萄上面农药不好洗。先让我试试毒。那你真的太难杀了。他那个地方除了减肥药，还有那种减肥仪器，有那个绑的一根绳绑在身上嘟嘟嘟抖那个。哦，那个我见过。那个不好使，就那个抖，它其中有个特别厉害的，叫电子高频减肥仪。这个我记得特别清楚，就这个玩意儿就特别像那种欧美国家死刑的一个仪器。电椅啊。退下来之后，2手的死刑仪器，他拿那个电极给我肚子绑上之后，就插在机器上开那个电流。正常是开那种1、2档是这种小电流的还无所谓，但我妈觉得我胖，觉得我这个应该这档位高一点，她给我开到8档，那就熟了。我妈给我电成乌精了，就是我的天，这一次那个仪器做一次大约是40分钟，真的。妈给我电的，我都已经就是特别像那种拷问的时候，你知道吗？
考分的时候就是感觉我有什么任务让我妈知道了。我说妈，你有时候有什么事要问我。妈妈别电了，我说。真的，给我挂电我都挂上熬的吞了，你知道吗？这妈妈别电啦。有句话说的，就不怕妈偷，就怕妈惦记，真的，我妈老惦记我。哦，这么个惦记呀，还是有捧哏的好。惦记你哈，嗨。他除了他自己美容院的这些的活之外，他还外边有些减肥的什么东西，他也经常带我去。他带我去过一个叫那个点穴减肥的。一进去之后，他能告诉我做一整套疗程的话，需要2000多块钱。那个时候就2000多块钱，很贵。然后我妈就不想弄了，然后那大夫出来说我可以先给你做一下，你要觉得不好使，你就走；你要觉得好使你就过。但是他这个好使和不好使啊，我上了床我才明白，真的。他正常点穴是这样嘛，我以为是这样的，他拿拳头就是这样，然后就打我。他好使和不好使的标准就是看你疼不疼，就是你经络通了的话就好使。他就在这我疼没疼，疼没疼，好不好使，好不好使，不疼不疼，好好使，好好使。真的，他在这一直打你，问你好不好使啊？他就打我。那你说好使，他就不打了吗？打到我第4下，我明白了，我说好使，妈妈快把钱给叔叔，快，好使，肯定好使。真的是被打服了是吧？屈打成招。但其实胖也有胖的好处，一个是安全，就是我手这个地方原来切了，被刀切了，哎呦喂！我在厨房干活的时候刀掉地下了，我掉刀上了，然后就缝了16针。正常人的话，基本上就伤着筋了，会落下残废的。但是大夫说，幸亏你胖啊，这完全一点筋没有，一点事儿没有，真的是。哇，这么大口子！对，这么大。对，胖有胖的好处，他就能没切着肉，油多。然后我还有就是游泳学得快，我学游泳就当天我就学会了，甚至我狗刨我都没刨会，我就能飘在水上了。一直到现在就是我游泳可能游的没有那么快，但是我飘的时间可长了。那你都不用去死海，你在哪个水里都能这样飘？我都能飘起来，我浮力特别大。我现在能游泳，别人问我能游多远，我主要看风多大。风只要任它吹，任它飘哈。风只要足够大，我能从青岛游到舟山。然后也有那个健康食品的厂商联系我，给他拍广告。但是广告弹下来的时候，我已经基本上反弹回来了。所以我就拍这个广告的时候就很诡异。我拿着我保持身材的秘诀就是这个叉产品，就很奇怪，剧组所有人的眼神里就3个字：他瘦了。他之前得500斤啊，他之前。我一点不开玩笑，给我那个台本里面的第1句，他让我骄傲的摸着自己的下颌线，在哪儿呢？我下颌骨我都摸不着了，真的。我这里面就是我只能摸着我下巴，我还2个下巴，我不知道摸哪个。你的下巴有自个儿的下巴，不知道为什么啊？谢谢大家，我是毛豆。说到减肥啊，那我可太有的说了，瘦不下去有没有可能是睡得不好？有研究表明，夜间睡不好更容易发胖，那怎么办呢？怎么办呢？换喜临门床垫呀！深度好睡眠床垫喜临门，睡好了代谢提高了，掉秤都能加倍。好好睡，好好睡。刚刚毛豆聊了半天缺点，你们有没有那种缺点结果变成自己优点的一个事儿？我想了一下，确实我有缺点变优点的这么一个过程。就是小的时候上课特别爱接话，你不是那傻子吗？不是那个，想起来了还行。当时完了以后就是上课爱接话，然后老师还经常在讲课的时候，我们比如说给回应什么嘛，我每次我都给的非常的就是有劲儿，但是在他的眼中，你反而当时所有的那些 reaction 就是你是在故意的挑衅老师，就是你给老师捧哏是吗？完了以后，完了老师当时说完了以后，然后当时他就看他正要准备的时候，他就看我状态啊，然后说啊个别同学之后我不想再说第2遍，然后我就下面说对没错，不能再让他老师什么，然后个别同学出去。马上，反正我也知道他在说的我，然后完了以后我就出去了，然后出去了以后，然后我就在门口站着，结果老师在里面讲的时候，我在门口继续接。对，老师。但是发现长大了以后呢，其实大家一起在聊天的时候嘛，努力不让话掉到地上，大家一起这样聊天很欢乐。这我理解你，这我是这样的。有时候确实是那个就是爱捧别人哏，你是不是？我也是，我其实小时候也跟黄子，我妈呀，我俩好像，肯定的，就是因为都是挨家下茬儿。哎，我跟你说，我也是，就是咱们都是金牛座嘛，可能我们仨金牛座是不是对上号了？哎，就会在一起出去，老师就会很讨厌我。就是老师就讨厌。
好，那咱们就是把缺点那个变成特点这个事儿，咱们就是已经圆满的结束了，对不对？掌声鼓励一次。好嘞啊，行。说完这个案子之后呢，马上迎来的就是我们的烟和香。杨老师，杨，我发现，在有些地方很难不受惊吓啊！哇塞，你还老受吓呀？刚才讲了很多在医院的故事，我给你们讲讲我在医院受到最惊吓的故事。哇！就在前年夏天，也是在长沙录同样一档综艺节目，就录到半夜这个时间，我突然脸色煞白，咋的呢？满头大汗，我照镜子了，吓着自己了，身体突然有状况。然后应该是血压上来了，应该是身体非常不好。然后导演组就过来说：“严老师，您赶紧上医院查查。是，如果心脑血管疾病的话，我们别担责任。”嗨，拿一脚把，你别老给我捧着。拿一脚把，咵，结果拉到长沙医院了。到了以后挂急诊，一进屋那大夫一看我，你赶紧检查，你要中风啊！真的，你要中风，给我吓得，我天！我说我在滩的长沙，我录一节目，赶紧带我做检查，照 CT、照片子、心电图，咵全检查完了，什么毛病都没有。我说拿着这大夫，我拿着检查，我大夫拿着大夫，手里拿着个大夫，不是我拿着检查，我问大夫说没事儿，为什么您说我要中风啊？大夫说我看也没事儿，但我看你嘴已经开始歪了。我说我嘴一直是歪的，真事儿。还有一回。春节的时候我住院，我为什么挑春节住院呢？因为春节的时候不耽误我们演出，因为春节我们有演出，我腿上要做一个小手术。春节的时候整个医院没有人春节住院啊。然后做完手术以后呢，晚上我躺在我这个病房里边，我突然看见就是黄昏啊，我这个病房的窗户外边，黄昏医院好吓人，有一个白呼啦的一个东西。哎呦，就在我窗户的外边啊，呼啊什么？呼哇，上下。吓死我了！吓死！然后我就炸着胆子，我趴那窗户一看，气死我了！什么呀？1楼有一个护士往3楼扔一个白大褂，3楼有人接，扔半天没扔上去。太吓人了！好有画面感！天，我说你这个第一套不就完了吗？这还不算完，第2天晚上也是晚上11、2点的时候，我想在楼道里我溜达，然后我从我这病房里我就出来了。出来以后，晚上医院的楼道啊，把灯全关了，只有几个安全出口的通道啊，在一个没有任何病人的一个走廊里边，我就站在我这个病房门口，看见走廊黑漆漆的尽头有一个人穿着一个白色的衣服就在那蹦哇塞，密室大逃脱呀！蜜桃，真的，我一直不开张，就在那蹦。浑后脖梗子冒凉气，你知道吗？妈呀！然后我就炸着胆子跟着走呀，到底了，到底了，搅和回来。然后我炸着胆子我走过去，给我气的，有一个病人他跟着跳绳的玩意儿。天哪！哎，那也很吓人啊！哎，你想过这是眼睛吗？就是你眼睛一直看不清楚。你讲的是那个白护士接到了白大褂，然后在这穿。我知道你想说什么。OK， 我想这个故事的意思就是什么呢？医院它永远是一个大夫对你好的地方，不要到医院自己吓自己。盼望大家健健康康，阖家欢乐。哇塞！在医院真的是这样。我突然想起来一个那个。我去年的时候，我腰不舒服，对，然后真的是要那种住院的那个程度，然后我整个在医院待了半个月啊。你知道，因为我住的是那种就是康复医院啊，整栋楼都是做康复的。然后一到晚上的时候，大家都想着就是吱哇乱叫，因为我们连走路都费劲啊。就在因为医院的那个窗户吧，它就是中间都会留一束玻璃嘛啊，它玻璃都是竖条的，都是能看到外面的。真的就是我在房间里，你就看着窗户外面啊。这种很多，全是这种，对。听我说，你们没有见过极致的。极致你知道什么？在肛肠科医院的住院处。肛肠科。对，我看我一个，一个不吓人。我看我一个朋友，他应该刚做完一个痔疮手术，等饭点的时候，我跟着这个送餐的肛肠科医院送餐的大夫进了那个病房那房间，走廊里边一个人都没有。这时候，哎呀，吃饭了啊！所有病人啊。
好形象，好形象。嚯！哎呦喂，去医院应该有好多碰见过事儿。之前我也是发烧发那个炸高烧，然后医生一摸我说别蹭我热度，然后没事。哎，太棒了，太爱了，太爱了，这个太爱了。不重要。有一个最重点的是，前一阵我那个真的是感觉身体就是感觉，因为我老录那个密室大逃脱嘛，然后那个节目就确实很吓人。吓人之后，我就感觉我那一阵心神不宁的。后来我去看了一个那个中医，他说你怎么了？我说我最近就有点心神不宁的。那医生说你看着我眼睛，你看着我眼睛，你看着我眼睛。然后我就看着他眼睛，我说是有不干净东西吗？他说我说什么东西？眼屎，你先擦擦。啊，然后录密室逃脱的时候有太多这种事儿了。密室逃脱的时候有时候他一出来不是一堆那些怪物那吓你啊！然后我录第1季的时候，然后我不知道往哪儿跑，然后我在这一直跑，那鬼都累了，说你往那个门里走，那边那个门你这半天了这个啊。毛豆，你有什么那个之前那个吓着您的？吓着惊魂的。今年我春天的时候，我在健身房减肥。健身房我一般都晚上去，运动完之后往回走的时候会经过一个就是农贸超市，正好赶上他晚上买东西打折，我这便宜，我就买点菜，买点那个菜呀、鱼啊、肉啊什么东西，装在包里，然后往回走，往回走就经过一个小巷的时候，就特别窄的那种特别黑的小巷的时候，我突然感觉后边有人推了我一下。啊！谁敢推你啊？就啪推了我一下，我一回头，一个人都没有，一个人都没有，真的，我当时汗毛立即就起来了。我说怎么事？我正在想的时候，啪，他又推我一下。哇塞！我说完了，遇到脏东西了，我就我听说是骂脏话可以那个这什么，然后我就一边快走一边明白。然后我走，啪又推我一下，我突然就想起来了。我买那个鱼应该是没死透，鱼拍你。我买那个鲤鱼一直推我。有一天晚上我在那坐着，我感觉我自个儿这腿窜着就麻，我以为我要偏瘫呢。原来有这苍蝇啊，一直在这进去了，好这一直窜而已。我跟你说，要说这种故事，我的太多了啊，真的遇见好多次。我给你们讲一个最吓人的一件事啊！行，来，快吓死我，快！来自个儿铺一包啊，来。你知道住酒店有一个问题，我们住酒店的时候得花钱，经常，得花钱还行。这个别跑啊！这个我们住酒店的时候，经常会住到这个走廊的尽头边房。其实那个房间正常的你已经觉得不正常了，但是那个时候那个房间特别冷啊，我就不太敢脱衣服，因为太冷了，空调也打不开。我说那洗澡怎么办呢？我就把那个水龙头打开了。水龙头打开之后，我说那用这个热气把这个浴室弄热一点，然后我再进去洗吧。就是热气太多了嘛，就飘出来了啊，飘到棚上了。然后我说，哎呦，热气都出来，赶紧进去洗。哗，洗完了之后，躺在床上，叭一关灯，看手机啊，突然间，就在我的耳边或者头上，有一个声音啊，易中天，知道，就有一个易中天就。我发现，没到那块儿，易老师对不起啊，对，易中天老师对不起啊，然后就懵了，我就把手机关上，我再仔细听，到底是我耳鸣了还是耳空了还是怎么样？然后又有一声，啊。你知道有多恐怖？我开着灯然后我开始给人打电话，我睡不了了，这个房间给我换个房间好不好？他说好，那我们就马上就过来人，然后他们过来一个那个电工师傅啊，他说你这屋发生什么事了？我说就一直有人在我耳边，他说啊是吗？我说你听，我们俩就坐在床前面，不有一个榻吗？我说来你坐下，俩人等，我们俩就坐着啊，也不说话，就在那坐着。啊，真有！电工师傅都懵了，什么声？你刚才一直听的是这个声吗？对呀，一直有人哼哼，不是你哼哼呢？不是我哼哼呢，怎么可能是我哼哼呢？自个儿哼啊，自个儿吓自个儿啊。然后他说好，那你现在换房间吧。我说现在我走不了了，如果今天我要走了，我得不到一个叫什么科学的答案，科学能你要知道真相。对吧？合理的答案，我这辈子都不敢住酒店了。我说你必须得把问题给我找出来。后来他找到了，他站在床上听烟雾报警器。啊？为什么？有原因的，是因为我刚才我不说了吗？我洗澡的时候那个雾飘出来了，飘出来之后把那个
把那个报警器给那个弄潮了。报警器报警的话，应该是是这种声吗？但是它断电的是它潮了，你懂吗？啊，咱们这个点儿聊这个话题是好的事儿吗？就是好烦啊，回去怎么睡觉啊？所以总而言之，就是人生总会遇到很多恐怖的事情。为什么恐怖？就是因为你对它比较未知，你越未知，你就不知道它未来会发生什么事情，你可能会脑补一些恐怖的画面。但是总而言之呢，我觉得这个害怕是人之常情，你不要太让自己去做很多冒险的事情。希望大家都出入平安。谢谢各位。我发现有人动过我的床，一撮毛。我发现我枕头的位置变了，我发现了这个玩具，起来。既具独立支撑，随你折腾。正反不同睡感，软硬双睡。立体透气结构，彻夜干爽。深度好睡眠，床垫喜临门。好的，那咱们就请来咱们今天最后一位提案的朋友们，他就是我们的杨子红、黄子红粉。好。今天的主题呢，我也聊一聊自己的青春伤痛文学。哇，太痛了，非常伤，非常痛，哇，好吧。所以我发现，有的地球人脆皮，但是命硬啊。我也很难杀。脆皮青年这个词儿大家应该都熟啊，它主要就是用来形容在成长过程中的那些年轻人的一种亚健康的一种状态。但是其实放在我身上，它其实并不是亚健康啊。其实呢，我是想来给大家描述一下我那些匪夷所思的受伤经历。为啥呢？我有一次21年的时候，21年10月19号，我记得这一天非常清晰。咋了？那会儿啊，接不到什么工作，很久没有拍摄了啊。然后秉持着说有活干就行。然后那天我去拍一个写真，在一个公园，摄影师专门从外地飞过来，飞了2-3个小时啊，还没拍2张，他们突然发现有一个点，说，哎，那个楼梯那个地方，哇，好像很错落，很好看，很错落啊。对，我说，哎，我现在就去，因为很久没有拍摄了，很激动，很兴奋。我说那就拍，今天拍10个点都行，8套衣服呢都无所谓拍。去到以后，哇，我在上面走来走去，走来走去，然后跳，哎呦，从楼梯上摔下去了。刚拍10分钟啊，然后给大家看一下当时我拍的那套图吧。哇，天哪！我当时我在那儿抱着脚，哇，我又疼哭，然后他们赶紧给我扶到旁边，脚马上就有点肿嘛，马上得去医院。医生先简单给我摸了一下啊，哎呀，他摸呀，他这个感觉韧带断了，所以我当时打的石膏，坐了轮椅啊，这么严重吗？对，当时我就算了一下，还有几个小时太阳没下山，我回去接着拍啊，因为我觉得就太可惜，我人家刚拍摄影师那么远过来还想着，对，我就专门回去拍了，给大家比划一下，当时回去拍了以后，因为右脚断了，然后当时我就是所有当时的照片都是这样单脚站立的这样子拍。然后脚都是那种这种，第一个是哎，对，就是都是这种哈。然后就后面就拍完了那么一条图，然后就太夸张了，神经病啊！当时反正医生跟我说啊，如果是运动员就可以退役了，但还好我不是，不影响生活。且呢，我也是很好的恢复。现在我嘎嘎跑也没有任何问题。我觉得是架不住你坚强啊，主要是真的坚强，绝对坚强。你太难杀了。然后还有一个事儿呢，就是前段时间其实维维哥也在啊，对。当时录那个有个节目啊，就是在一块做饭，然后当时那天发烧了。38、39度了，就是发烧不行，然后我就没事，我就硬坚持啊。我觉得如果我告诉大家了的话，大家肯定会让我去休息。我觉得我能干，我给任何人都没说。对，正好我有热度嘛，然后是。所以说，其实没有人知道我那会儿发烧。然后当时呢，我记得印象很深，是因为那一次那个发烧，我浑身很疼。那是我关节啊里面这个能理解，特别疼。我知道，给我疼到我叫我太太来，我说我要死。
死了，能不能再给我点安慰？我希望我死你旁边，就是这种感觉。就当时哇，他就玩命的，后来才知道，其实只要退烧，这事儿是可以解决。对，非常非常疼，然后当时已经坚持不住，20岁时候我努力再让自己保持一个很好的一个状态。理解。就是我们当时在做一个那个炖那个梨，我得一直端着那个锅啊。正常情况下，我说实话，哥们儿1个小时随便端。平时那端包子那都，但是那一天哇就不行了，因为烧太高了啊。坚持完这个环节了以后，哎，我啪冲出去，蹲那个角落里开始哭。哎呦，路过哭那一声，哎呀，这小孩咋了，对吧？就是哭，我是那种，就是哭得很吵，一把鼻一把泪。我说我实在不行了，我说我，就反正就各种。回去以后第2天接到他们电话，给我经纪人打电话说，确实可能老师们有一些环节可能没有照顾到我，但是确实还是想劝说皇子不要太玻璃心。啊？以为你生气了啊？就是节目组以为我是在节目里跟嘉宾老师们可能有一些不愉快，然后他看见你又出去抱头痛哭，对，然后我被欺负了，然后我就出去抱头痛哭，说觉得我玻璃心啊，只能是刘维干的了，这是。我跟这个皇子，我们同龄人，我们关系很好。主要是你第1天没跟大家说你发烧了，是吧？对，我完全没有说。是，所以啊，大家还是真的要以身体健康为第一位啊，注意安全，平时少逞强。是，朋友们啊，脆皮天注定，但是命硬靠打拼。所以在最后，作为身上有着各种奇迹的皇子洪凡，我的专辑里面有一首歌叫《Miracle》奇迹，我觉得想送给大家，相信奇迹，奇迹就会发生。希望大家2025新的一年，让我们一起创造奇迹！好，嗨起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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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谢谢，谢谢大家，谢谢你们，谢谢。皇子的这首歌太迪士尼了，真的，就是那种梦想和希望的感觉。对，杨迪他妈给杨迪开门，迪到家了。太迪了，太迪啊，太迪，怎么就太迪？太迪了，那就直接给皇子一个垫子，来，来，厉害！谢谢各位。那么好的，本次会议所有特工提案都已经结束了。杨副局长觉得今天咱们表现都怎么样啊？表现得相当的不错。哎，对，我觉得两边都非常了不起了。接下来就要到了大家来投票决定的时间了，因为火星厂牌和德云厂牌哪边的票数最高，都掌握在大家的手中了啊！好嘞，各位谨慎投票，大家看一下这个大屏幕啊。是的，各位开始投票吧，谢谢各位。好的，观众通道已经关闭。是的 ，OK， 黄子帮我们拿一下我们的最终票数。OK， 来，公布。谢谢黄子，谢谢。哎，谁让你的路上在那拆的？差一点是。来了。那么我们就干净利落脆，我们宣布火星情报局第7季本期会议的最牛厂牌是。火星厂牌，实至名归。来，恭喜我们的火星厂牌！二位，哇！皇子不挺多了吧？1排了。哇塞，第2回就。因为他们输了，所以他们要发我们4个人的合影，但我们4个人竟然都没有合影啊！对呀，你们现在拍啊！拍吧，得有我们拍。哎，你们拍。啊，他想把你们都拍到1.2米。别太过分。啊，哎，这样也是帅的啊，一样。其实应该人家自己拍优秀的好的，转我们发。哦，你是摆他们俩一道是这意思吗？不是。好认真，Wonderful，好，谢谢。哎，
可以啊！大家在微博上去自行搜索，可以看到这个惩罚哈。行嘞，那我们一起来吧！再次恭喜本期活动的火星厂牌。本期火星情报局就开到这里了，我们一起宣布，火星情报局第7季第7次会议圆满结束。耶！又有新的厂牌来到我们火星了。我叫爸爸毛彦七，一会儿扎到你们打点滴。对面特工全向孩子。跟我 PK 胆子肥了嗨！如果你不给我介绍的话，我都不知道他是谁。你在我心中永远是个弟弟。非常的来势汹汹。DJ drop B。曾经我非常喜欢 Bridge， 因为他很讲礼貌。但是一样的 flow， 你要玩几套？娃娃有点邋邋遢遢，快回家去找你妈妈。我想给你一个拥抱，我想抱你，但是兄弟，我真的看不到你。DJ hold up。我发现结拜是男人之间最大的浪漫。大家一起跪下，1、2、3，跪！为什么呀？给对方磕头，然后哥，这是小孩该有的状态吗？我被一种神秘的力量所牵引着，我就走向了那个窗台。床前明月光，心里很发慌。这句话真的浪漫炸了。你刚才是不是撞我一下？你怎么回事？上嘴唇痒不痒？你皮毛都出来了。真的是一天我早看你不顺眼了。你说唱真的很垃圾，说实话。给我来一个震撼人心的音乐，接下来就是见证奇迹的时刻。Egg Master。哎呦喂！更多节目精彩资讯尽在新浪娱乐微博综艺新浪综艺，登录独家社交媒体平台微博搜索火星情报局，参与话题互动 ，get 更多精彩内容。被你发现天外来物，叛逆船长，在个雨天全副武装，冲破火星，今晚就要来接你。feel 这个 feel 被发现倍儿爽，调好腰间对讲，舞台灯光特工备场，看清局长手中的锤，灵感爆发就会快乐被你发现，被他发现迎面走来6位。喂，欧皇的运气是百发百中，嘿嘿嘿嘿嘿，教主和彩铃在左右开弓，送，发现烦恼就被佩戴送，冲，火星特工气氛被带动。问的兄弟，背后被发现各自的对指点，冲向索马里，带着小嘴鱼，发现一场新冒险。每个发现像是盲盒，保证气质磅礴，烦恼随着长娘气散发着光。在汤香鱼也听王面谈语气，我发现大家熟悉的面孔回到火星去。我发现江湖上的新人辈出提案有金句，我发现厂牌间的对决精彩与你相遇。我发现。手中握着锤子阳地造梗随喜I you Mars what's up it's season 7 don't stop 声音要够翻过了高山也越过了沟壑，总会有收获，干了搜我，漆黑的夜欢乐是一团篝火，要保持住幽默，把生活给兜了，我想要的快乐肯定都有我，如果你懂我，快抓紧就做，你想要的快乐来火星搜索，火星归来状态浪漫特工集结厂牌大战 everybody ready for the show。 我没有眉毛，我有糖尿病，我有一个湖南的媳妇儿，你们有吗？那我有一上海媳妇儿，你们有吗？哎呀，确实是花钱就是不一样，花钱来的咱们啊，到哪个节目都得给人上点供，我都自己拿那 GoPro 录素材传给导演组。以前是因为就得离近一点，对，近一点，这样才有镜头，要不然都是半拉脸。对。